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收看均匀园艺。下爪兰对很多花友来说比较难养，因为它的叶片经常会萎蔫或腐烂，那是因为盆土不透气，积水潮湿造成根系的破坏，从而出现种种问题。其实野外刨点它丢盆里，不但土壤透气不易积水，还使得土壤富含各种营养成分，养的蟹爪兰花开满盆苞。这个它便是松树皮和松针，花盆加点松树皮和松针有利于花卉的生长，但这个松树皮和松针可不是随便加的。去野外取松针和松树皮的时候，松针注意不要选择裸露在土表的，而要选用埋在下面的，将上面一层剥开后取下面自然腐熟的松针，以灰黑色为最佳。用的时候直接搅拌在土里当花土用，而松树皮则选用已经脱落到地上的，用之前需要将松树皮切成小块，用的时候直接垫在盆底，等敷上一层原土后就可以将蟹爪兰上盆了。土壤加了这些料后，透水性非常好，肥力也很足，养的蟹爪兰轻易就能爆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订阅关注哦，下期再见。